Hello， 大家好，我是贝塔，欢迎回到完全新手指南风暴之门系列。今天要介绍的是先锋、炎魔、天贤三个种族的介绍和比较。如果你是完全没有碰过风暴之门，或者是刚踏入但还不太熟悉的朋友，希望这支影片会对你有一些帮助。那我们就开始吧。风暴之门的背景设定在22世纪末的地球被人类的科技摧残，炎魔大军入侵的后末日。由地球上最后的防御组织人类先锋队、跨星系的掠夺者炎魔大军，以及来自于宇宙源头高科技种族天贤舰队三个种族在地球上展开战争。游戏故事围绕着沉寂许久、再度被开启的风暴之门 Stone Gate。炎魔大军透过风暴之门这个传送门，第二次入侵地球，而天贤舰队也是第二次回到地球来对抗炎魔大军。首先，我们来介绍一下人类的先锋。先锋的成立原因是因为地球濒临灭绝，他们是人类最后的防御堡垒。为了保护人类，先锋分散在世界各地，对抗来自四面八方的怪物。他们保存了最先进的基线技术，还有最专业的科学知识，加以应用来对抗炎魔大军。那他们的建筑呢，甚至是最先进的 3D 列印建造的。所以拉工兵盖房子的时候，你可以看一下，那个就是 3D 列印机啦。总之呢，可以说先锋这个种族是人类的最后一道防线。那再来说说先锋的三大特色。首先，先锋的玩法是即时策略游戏中最标准的，也是新手很好上手的入门款。它拥有一般人类种族会拥有的特性，包含像是你会有标准的工兵，工兵可以盖房子，可以盖兵营，可以盖机械港，可以盖航空港。你可以生产生物单位、机械单位，还有飞行单位。那所有先锋的单位受伤了都会缓慢的回血，而生物单位呢，可以靠医疗兵来补血，机械单位可以靠工兵来维修。有趣的是，医疗兵和侦察犬就是狗狗都是生物单位，也是机械单位。损血了可以被补血，也可以被工兵维修。第二个特色，只要你有工兵，你就可以在地图上的任何地方建造建筑。建造建筑的时候呢，工兵可以离开，但是工程就会暂停。那你也可以同时拉很多个工兵一起来盖同一个建筑，那盖房子的速度就会加速。这个有点像世纪帝国，也有点像魔兽争霸的人类啦。大部分的房子都可以100%的回收，所以钱呢没有不见，钱只是先变成你喜欢的形状，然后再变回来。第三个特色，先锋的部队有生化部队，也有机械部队。虽然现在还没有太明显的 meta， 但是兵营建造的单位比较便宜，比较容易海量。那机械单位呢比较昂贵，但是输出高。现在最新的版本，先锋推出了第3阶的单位，包含阴魂特工，还有天空母舰，这个是你基地要升到第3阶才可以出的。那目前大后期呢，这2个单位的技能也是非常特殊。好，那另外呢，还有一些其他有趣的单位，像是刺猬，它是高速移动的地面输出单位，但是经过转换之后可以变成防空炮台。擎天则类似工程坦克，可以转换成工程模式，在后排提供火力输出，还可以用运输机载来载去的，非常的强。另外，人类唯一的防御建筑哨岗可以放入5种步兵来改变它的效果，譬如狗狗进去就可以增加视野，射手进去就可以对空对地防御。那这些呢，都是先锋有特色的玩法。讲完了先锋，再来我们说说炎魔大军。炎魔大军是个跨星系的战士种族，他们像蝗虫一样，透过传送门在星球之间穿梭。这个种族渴望力量，凶狠且残暴，不惜一切代价取得胜利，以及对领主的忠诚是他们最重要的价值。在游戏中，他们会透过死去的灵魂释放黑暗魔法仪式，并且在扩张领土时产生魔杖。炎魔的怪物透过吸收魔杖会变得更强大、更难杀死。那炎魔大军这个种族整体来说就是靠着快速的扩张、军队的数量来取胜，适合星海喜欢玩虫族的朋友。那难度偏中。再来说说炎魔大军的3个特色。第一个特色，炎魔大军是个可以快速生产大量单位的种族，所有生产单位的建筑都会自动充能到3支单位。当你决定要生产单位的时候，他们会马上出来，而不是慢慢生产。所以每当你前线的军队死光了，只要你资源够多，建筑够多，你就可以马上再补更多的单位到前线支援，打个对方措手不及。目前炎魔的攻击单位除了血龙，其他单位都可以在主基地升到第2阶的时候可以生产，但是每个单位比较强的被动技能要等到主基地升到第3阶才能研发。所以呢，前期炎魔就能生产出大量的单位，但是要到后期各个单位都有一些被动还有技能的时候，才有办法撑出大后期的游戏。第二个特色，炎魔的工兵魔奴是直接牺牲自己召唤地狱的建筑，所以你没事也会需要多补工兵，因为建筑越多，工兵越缺。经过升级后，工兵还可以使用点燃火焰，增加移动速度，并且在4秒内自爆。这个可以用来矿区自保，也可以呢在你出发决斗之前，带上几支工兵去战场轰炸敌方。
那除了工兵以外呢，也介绍一下命元。上方的这个数字就是代表命元，每当有单位在你的单位附近死亡时，命元就会增加。有了命元，就可以使用上面的一些技能，以及像是召唤血龙也会需要用到命元。第3个特色，研磨的单位有2种血条，第一种是一般的血条，第二个是白血条。那单位出生的时候，白血条会只有一半。研磨大军的主基地和防御塔可以在地上散播魔杖，只要单位在魔杖上，白血条就会快速增加。甚至有些单位在魔杖上可以增加移动速度，所以不仅仅是家里需要魔杖，在对战的时候，你也会希望地板上有魔杖，确保你的单位可以达到最高的效果。另外提一下，研磨的工兵盖房子不一定要盖在魔杖以内，你可以盖在任何地方，只是单位出来的时候，白血条就只会是一半，不会再自动补满。最后我们聊一下第3个种族天弦舰队。天弦舰队是古老又具有最先进科技的星际旅行者，他们是高科技和长寿的文明，肉体早就已经和机械融合。他们认为自己是最接近造物主的种族，在研究造物主谜团的同时，也在宇宙各地和研磨大军对抗。即使他们因为对抗数量逐渐减少，但是他们的对抗从未停止。西元前4900年，天弦舰队曾经在地球上对抗研磨大军，保护了人类。当时的人类相当震惊哦，第一次看到外星人对抗怪物，所以呢，也把他们记录下来，也间接的影响了人类发展，形成了人类各地的信仰还有传说的基础。那直到这一次，也就是第2次风暴之门再次在地球上打开，天弦舰队呢再一次的到地球上来追杀研磨大军，而人类则是被夹在中间。这个种族的游戏玩法是集策略游戏中从来没有见过的，我觉得非常的新鲜，但同时也不太好理解，个人觉得上手的难度偏高。那一样，我总结3个种族的特色，也给大家参考看看。首先，天弦舰队是我见过扩张最快的种族了。他们的起始建筑是一个飞船，叫星舟，还有一个可以到处飞的千变，一开始就能到处飞，而且可以直接裸双开基地。这个千变也可以直接飞到敌人家门口，野兵营快攻，这个都是最近常见的战术。那在矿区挖矿会需要一个建筑叫翠华，它会自动采矿，不需要劳工。不过每个矿区还是可以多加4个棱镜来加速采矿的速度。那采石头呢，也必须要靠棱镜啦。好，第2点，天弦舰队盖建筑是需要能量的。游戏正上方有一个新能的数字，盖建筑会消耗新能，你会需要盖更多的助能池，也就是能量塔，或者是主基地星舟，才能保持能量在绿色。如果能量掉到黄色或红色，它会直接影响你的建筑建造、生产、研究、建筑攻击速度，还有单位在建筑附近的回血速度等等。另外一提，天弦舰队跟另外2个种族很不同的是，你如果要建造建筑是不用拉工兵的，你直接盖就可以，但是呢，你必须要盖在清流域，也就是类似这个宫殿范围内才能建造。好，第3点，他们有很多高科技，而且比起其他2族，单位的施法技能也偏多，大后期比较不好操作。我举个例子，譬如有个非常酷的是，天弦舰队的相同建筑都是共通的，所以你可以同时有很多个兵营在生产单位，但是全部都从同一个兵营出来，这个用来快攻超级强的哦。你可以想象7个兵营在家，只有1个兵营在对方家门口，然后就一直出兵。再来是万策这个单位，可以占领敌方的单位，把对方变成自己人。你可以把对方的工兵变成自己的工兵，然后盖对方的建筑。那这个也是很有趣的。再来是大后期还有一个传送门的科技可以使用，让你可以在任何地方盖传送门，而且数量没有上限，并且呢，你可以把地面部队直接放到传送门里面，然后就随意传到任何地方。这些科技真的是太扯了哦，太扯了。好啦，以上就是风暴之门完全新手指南。你最喜欢哪个种族呢？欢迎在下面留言。也希望这支影片对你有一些帮助。喜欢这支影片的话呢，记得按个赞，订阅一下，对我的频道会有很大的帮助。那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